喂喂，凯莉啊，今天好啊，我带我的观众们向你问好啊。对啊，观众们都蛮喜欢你哦，有的甚至说你长得好漂亮哦。然后有机会的话，希望可以再跟你合作啊，好不好呢？好，谢谢凯莉哦。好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杰里。自从上一集男扮女装过后，我的精神就受到了一个严重的重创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凯莉。不行，我是杰里，我不是凯莉。我的脑海中时不时会浮现出凯莉的身影，这是男扮女装非常严重的一个后遗症。更让我重伤吐血的就是他们期待凯莉出来的次数远远超乎我的想象。如果大家想要以后再看到更多的凯莉姐姐的话，请在下方打+1。好，废话就不多说了。对，今天我主要也是要来进行一项挑战。挑战的项目就是西瓜大泡沫。这个挑战也叫做西瓜橡皮筋挑战。好，我们现在就马上来进行实验吧。所需的用具有，对，所需的用具大概就是这些了。我先来跟各位解释一下，等一下我会怎么来进行这项实验。大家看到了没有？就是用这个橡皮筋，就是一直把橡皮筋捆着这个西瓜，捆在它的腰上。然后我们就大概挑战，看看它需要到怎样的程度才会爆开，好不好？马上就来试试看吧。感觉上好像有点不太安全哦。如果在这里爆开来的话，我不是假辣，哇，完蛋喽！所以我觉得我应该要出去外面做这一个实验。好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现在我已经换好了一个新的地点，叫我们马上就来进行接下来的实验吧。好像还是有点不安全哦，大家爆的话会爆到怎样的程度呢？好怕啊！这有点太热了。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发生了一点小状况。什么小状况呢？我买的 rubber band 不够多，捆不到它裂开来。你们忍耐多一下，这个挑战我会再继续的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大家也看到了我的西瓜在这里，是不是感觉上它有些变化了呢？当然，因为我换了这粒西瓜，原因是什么呢？今天早上我想要用这些橡皮筋来捆绑那一颗西瓜了，可是我发觉我捆绑不到，所以讲最后我就决定把那颗西瓜给。开始捆了哦，这里都不懂什么西瓜来的，将鬼音1.3分，弯动都没有。事情的发生经过大概就是这样了，所以讲刚才我就重新买了一粒西瓜来做这个实验，因为之前的那些橡皮筋嘛。可能这橡皮筋是有点大，因为在这里我找不到比较小的橡皮筋，对啊，我就决定用这样大。可是这样大的橡皮筋套下去的时候，可能它的拉扯度不够紧，这样导致那一颗大颗的西瓜不太容易爆破。所以讲，我就买了比较小颗的来做这个实验，因为小颗的我可以把橡皮筋卷成2圈，然后再套下去。如果是大颗的，我把橡皮筋卷成2圈再套下去的话，橡皮筋拉扯的程度会断掉。好，事不宜迟，我们马上开始接下来的实验吧。有声音了，它里面开始已经有小小的声音。
好像要爆了。裂了，裂了。看到了吗？爆炸后形成的丝痕遍布，这就是刚刚我用的捆绑。够力，够力，够力！看到神都有。有没有那个神台呀？要掰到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罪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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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罪孽深重。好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在下方按赞，还有订阅我的频道哦，谢谢。那如果你想要更了解我的话，也欢迎你们到我的 Facebook 粉丝专页去按赞并且在那里留言，然后关注我哦。记得要把它按成 See First， 这样子你可以在第一时间内观察到我的最新的消息。同样的，在 YouTube 旁边有一个小铃铛，看到吗？对，那个小铃铛你们也要点它哦，因为你们会在第一时间内收到我最新影片的通知哦。谢谢各位的合作，这一集就到此为止，然后我们下集再见吧，拜拜。如果还没有订阅的兄弟姐妹，可以点击中间的图标，箭头指引的方向去订阅哦。订阅后，你会在第一时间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哦。订阅是免费的，赶快加入我们的大家庭吧！别忘了，左边是我推荐给你的2部影片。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集再见吧。